等下给你拍拍咧，好不好？Yes. 哦，等下给你怪古丁。啊，但是就是因为碰到说真的是照顾自己身体也会累垮，那时候血压都会飙到200多少。因为我年纪也大了，小孩子上班没办法来照顾他，所以我自己年纪大，我本身呢也没办法照顾他，因为他这个要抽痰要拍背那个，因为我都没办法做。每个人或多或少都曾遇到过家人生病住院的时候，都曾面临到该由谁来照顾的难题。尤其现在已经进入了高龄化又少子化的社会，医院也成了长辈们出入频繁的场所。如果遇到必须住院治疗的情形，若是短期问题不大，但如果病情严重需要长期住院治疗，则照顾的人力哪里来呢？根据中华民国家庭照顾者关怀总会调查，约有75%的上班族曾经有过因为照顾住院家人而请假的经验。每天平均花费在聘雇住院看护的费用大概是2960元。到底是要节省看护费用，由家人轮流照顾，或是花钱请看护，但是得要承受经济上的压力？因此也曾经有过一人住院全家累倒的情形，甚至会认为穷人没有生病的权利。位于三峡的恩主公医院在2015年底的时候开始推动了全责照护这样的照顾模式，也就是现在卫福部在推动的住院友善照护，希望能够提升照顾品质，同时也能够减少患者的经济压力。社会形态的转变，譬如说少子化，然后另外就是大家都需要上班，所以一旦就是有自己的家人住院的时候，通常就是很担心要需要有照顾方面的问题，所以在我们医院就提供了这样的一个照顾的能力，就是我们所谓的照顾服务员。他另外一个部分的话，就是提供他的身体清洁的部分之外，那我们的收费其实也是可以降低家属的一个负担。在工商社会里面，其实你发现家属他能照顾的越来越少，所以大家都开始可能在临床上你会看到是请外劳请看护去做照顾，或是老顾老的一个状况。那住院友善病室其实就是看到这样的一个状况，当你老顾老，或者是说我家里的老人家生病的时候，你要多花时间来照顾他，或者甚至没办法做照顾的时候，那他提供的是什么？他提供的是一个好的优质照护的品质给人家。那当老人家住院的时候，其实家属的人他遇到的是他面临请看护的时候，其实他花的费用非常的高，一天的话平均下来可能要花到2200块以上。2200块以上的话，其实一个月下来的成本，其实或者是甚至一个礼拜下来的，其实费用其实不少哦，可能甚至是有些家庭可能半个月的薪水的一个状况。那住院友善病室其实就是提供这样的一个照护的品质给人家，我们用1:4的一个能力去照顾这些老人家，那另外的话就是让他们得到一个比较统一的一个照护品质。那甚至他只要花就是一半的钱，1200块的一个费用，让老人家得到一个比较好的照护品质，让家属，让甚至让病人本身可以得到一个安心的一个状况。所谓的住院友善照护，简单的说就是由护理师和担任助手的照顾服务员共同合作，由照护员负责病人坐轮椅、膳食、身体清洁等基本的照护，而护理师则负责打针、测量血压、抽痰等专业护理的工作。在这样的照护模式下，家属就不需要24小时陪在病床边，只需要进行短时间的探访与关怀，作为病人心理支柱就可以了。而有了专业人员的照顾，整个照护品质也相对的提升不少。好，金头先摕起来哦。好，咱垫一下哦。哦，手搭搭嘞，吼、哦。手来放轻松，手放轻松，换头前只，吼、哦。熟练的翻身拍背动作，专业的鼻胃管喂食。照护员小金说，对于卧床病人的照顾，对一般人而言是有难度的。
对，然后很多家属对于刚开始接触这一块，他们会觉得他们不但不会，然后照顾起来也很麻烦。然后再来就是，其实基本上大家都是各自有各自的生活，那如果要排来医院照顾他们，其实也是很辛苦。对，那如果子女不行的话，当然就只剩下老伴，那所以老老照顾是常出现的情形。对，那老人家要照顾老人家，不要说翻身他没有力气，他可能就是惯食啊什么的，对他们来说学习这种技术也是比较困难的。随着社会形态的改变，现代人忙于工作，再加上少子化后，许多家庭的年轻人都要上班，就只好由年老住院的父母的年老的配偶来陪同住院照顾了。但护理师们除了照顾病人，还常常要因为这位老人照顾者跌倒、昏倒或生病，要忙着送去急诊，反而增加了护理人员的负荷与困扰。更不要说很难教这位老人家学会如何来妥善的照顾老伴。因为住在安养院的先生肺部感染，来到了恩主公医院急诊，因为需要住院，考量到自己年纪也大了，子女又得工作为生活来忙碌，所以玉珠阿姨接受了院方的建议，选择了住院友善病室的照护服务。因为我年纪也大了，小孩子上班没办法来照顾他，所以我自己年纪大，我本身也没办法照顾他，因为他这个要抽痰要拍背那个，因为我都没办法做。他们专业上他我们是肯定的啦，因为他们是专业嘛。那第二个条件就是我们减轻我们经济压力，因为我们是做工的啦，至少我们小孩子可以上班啦，因为你来这边照顾大家都要请假，对，费用很大，因为他是现在是住在安养院里面，这边也要费用，那边也要费用，本身开销很大，经济上有压力。在使用了住院友善病室的服务后，玉珠阿姨白天可以上市场来买菜、整理家务，晚上就可以跟着子女一起来探望先生，照顾压力减轻了许多。现年60岁的美华姐也提到了当年面对父母亲相继老化、生病住院，同时要照顾两老，让她分身乏术，心力交瘁。因为是家中的独生女，没有人可以分担照顾工作，让她连个喘息的机会都没有，承受了相当的身心压力。还好当时选择接受了住院友善照护。但是就是因为碰到说真的是照顾自己身体也会累垮，那时候血压都会飙到200。如果说你两个老人同时年纪相仿，对不对？那病痛一定是相继发生嘛，那你的照护一定就走不开，除非说你家中子女很多，可以轮流照护。会选择住院友善病室，除了是对医院培训的专业照护员的照护品质放心之外，另外就是亲民的收费价格了。以现在的市场行情，要自费聘请1:124小时工作的看护，一天的费用大概是2200元到2400元不等，10天就要20000多。这对一个小康家庭来说真的是非常沉重的负担。我们就会考量到那个照护的费用是便宜很多，像外面的话通常一天的话都要2200以上，这边好像是1200嘛，对，这对我们家属来讲这个负担就减轻很多。你说外面的这种外籍的看护或什么，先别讲照护，照护这个方面我们当然是家属是等于是鸭子硬上架啦，对不对？你也不得不去面对，对不对？那你说价钱上面还有时候还是要随他们加价，所以说家属也是很无奈，就因为有家人生病了，所以说这一块那权责这方面就是很公开化，很公开明朗化的一个公定的价钱，而且很亲民，对一般普通的家庭来讲的负担可以真的是很轻松。因为你说不管是老人年轻人啊，什么一住个重病的话可能一住都是个把月或是多久，这个照护费一算下来是不得了的。恩主公医院提供的住院友善病室提供了40位的专业照护员，负责一天24小时非侵入式的照护和陪伴，一天的费用只需要1200元。
相较于聘请外面专业参差不齐的看护，价格上显得亲民许多，也大大的减轻了家属在经济上、体力上的负担。全责病房主要就是他们的护理人员哦，因为是他的护理人，他的那个照护员是医院培训，哈，所以最基本的护理的照护常识他们都有，哈，然后再跟护理站的护理人员啊，他们都一连线，哦，一条龙的一个沟通联系，这样对一个病患来讲哦，他的照护有时候一些病名啊，或者是怎么样，他们可以知道要怎么样去做一个治疗照顾，哈，不会去伤到病人，哈。那如果是说普通外面的外籍看护哈，他们只是负责一些外观的一些照护而已，他们不会去探究这个病人他的病况，哈，或者是需要留意什么地方，就是等于不对等的照护，那我们却是要负担那个不合理的费用。恩主公这医院有这个全责的这个机制哈，我相信真的是能够造福三峡新北这一区块。小姐她一个人照顾四个病人嘛，哎啊，她会帮生这些事情，他们会帮他们打理呀。在友善病室的照护员不只是照顾病患，更重要的是他们都是护理人员的最佳帮手，因为他们会记录病人的状况，让护理师能够充分的了解掌握，确实知道病人的恢复进度。我们会协助护理师，就是我们像护理师，因为他们发药打针已经够忙了，像我们帮他们清洁、洗头、擦澡、更换清洁的那个大小便，然后就是陪他们说说话啦、散散步啦，这个都是我们可以做的。如果是以金钱方面，其实一般外面的看护大概要2200到2400的部分，那我们住院友善病室是一天1200，其实可以减轻家里的很大的负担，因为现在是小家庭嘛，一天1200跟2400会有很大的，对家里的人来讲可以减轻非常多一半的价钱。那至于就是照护方面，其实因为我们都有一些表达填写，那家属来的时候可以看上面说，哎，我的家人今天被受到什么照顾，可以在上面可以仔细的看得到。然后那至于外面的看护，他们可能晚上都是在睡觉，那我们的照护员是一天2班次，那晚上还是会有人照顾，就是这些病人2个小时翻身拍背啊，清理排泄物，其实会更有品质。有别于坊间的外籍看护，经由医院专业训练认证过的照护员也是让家属放心选择友善病室的原因之一。我们的照护员其实是由我们医院自行进行训练的，那相对的一些照顾品质的话，我们一定会进行相关的课程。那其实在金钱部分的话，它其实一天的24小时是收费1200的部分，其实对家属来说他们是减轻他很大的负担。老人照顾老人就是势必的，就是家里面的子女不是不肯，是他们真的有工作有家庭无法分身，所以大部分都是老人在照顾老人。那你有钱的人就是你有请看护嘛，那你没有钱的人怎么办，就是自己照顾，可是往往都会发现到说真的是品质太差了，就是等于不对等的照护，那我们却是要负担那个不合理的费用。那我想说哎，那也不错啊，那时候心里想说如果是医院直接有做这个的照护这一块的话，相信他们的人员的培训或是人员的筛选方面那个照护人员应该是蛮专业，至少比外面请的那些外籍的或一些本地的一些普通的那种照护人员应该要好很多。对他们来说不用这么辛苦的一直排班来照顾病人，然后他们来的时候也可以好好的就是跟自己的家属互动，对，比较多精神上的支持啦，对，然后他们也可以好好的安心做自己的工作啊。友善病室的灵魂人物就是专业的照护人员，照顾卧床的病人其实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需要非常好的体力、耐力及同理心。年纪轻轻的小金就是看到了家中亲戚遇到了照护上的问题，才决定从事照护员这份工作。就是阿公突然中风，然后他们就开始排说全家人要去照顾那个阿公，然后就有听到他们在说请看护也很困难啊，然后要学一些照护技术也很困难，然
然后就刚好看到说新北市政府有那个就是补助的照护员训练班，所以我就去报名，想说学一下，如果学成也可以就是帮助亲戚这样子。尽管照顾的人大都是无法表达的病人，但是照护员会将每一个动作都先向病人来做说明，让病人可以安心，同时也会关心他们的心理状态，希望透过言语及肢体上的互动，给予病人精神上的支持与鼓励。基本上我们在照顾的时候，我们还是会要做什么动作，一定要先告知他，而不是说我们做我们的照顾，然后我们就直接动手做了，也不用告诉他，他这样子会突然吓到嘛。对，所以我们一边做一边跟他说我们现在要做什么。那有时候像我灌牛奶时间比较久，我就跟阿公聊个天，哎，那你家里有几个人啊什么的。如果他的发音状况不太好，那我们只能加减的知道说，哎，有没有会痛不会痛，那种简短的回答听得出来就好了，对啊，就只是加减聊一下。推动住院友善病室的制度，还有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要避免感染。相信大家对于 SARS 期间和平医院院内感染严重还记忆犹新吧。以台湾目前陪病的习惯，就是用看护或家属来照顾住院病人，那么就会发生一人生病全家住院的情形。于是1000床的医院每天至少有2000多人住院，不但造成医院的嘈杂环境，增加了感染控制的困难。但恩主公医院自从推动了住院友善病室以来，则是达到了零感染的记录。当来的家属很多，哦，举个例，现在流感在流行，那流行性感冒在流行的时候，我们会教育我们的同仁，譬如说他们从以前来这边的时候，他们就要打流感疫苗，做第一道的防线。第二个是他们的就是基本身体的一些防护配备，譬如说口罩或者手套要戴。可是对于家属，对于看护，其实他在我们的医院管理上来讲，他是比较难的。你只能做到譬如说劝说，不断的喂教。那这样一致性的管理下来，其实他的感染率当然会比较低。像以我们现在目前的4间全责病室来讲的话，其实他的感染率是零的。中华民国家庭照顾者关怀总会秘书长陈景宁谈到现今的医院制度，他表示替病人喂食、翻身、拍痰与身体清洁，这些是护理人员基本的技能。但是现今台湾多数医院却把这基本护理工作交由家属来一肩扛起，而忽视了基本护理的专业性。因此，面对台湾社会快速老化，住院友善病室的服务模式更应该要全面的制度化。当我们的家人住院之后，我们不必陪病，我们也不必花钱请人陪病，而陪病这件事情或是在医院的照料这件事情完全由医院来负责。好，这个概念我先讲这个概念，因为它有好多的名词。那这关于住院之后完全由医院来处理照顾这件事情，其实在其他国家都是非常普遍，台湾是一个非常特殊的例子。好，就台湾把照顾的工作在医院就做了一个切割，好像属于专业医疗的是归医院，那属于这种什么洗澡啦，或这个翻身拍背这种照顾，一般的照顾好像就切割。其实在国外这都是整包的，因为他担心整个照顾品质不好，愈后不好，会影响他前面的医疗品质。再来，医院其实不应该有那么多闲杂人等在那边穿梭，他也增加了医院感染管控的问题。然而，住院友善病室的制度虽好，但实际推动还是面临到人力以及医院成本的困境。根据调查，全国500多家医疗机构，只有34家医院通过了评核，提供了全责照护服务。这也只占全国比例不到7%，离全国普及还有相当遥远的距离。在执行上面最大的困境，我们从105年开始有这样的病室，其实那个人力的部分一直是我们招募的一个困境。因为在我们医院，我们的照顾服务员是我们院内所聘任的，而不是跟其他的看护公司做合约性的一个部分。所以人力的招募跟人力的离职汰换等等的部分一直是一个比较大的困境，因为没有人就没有办法可以服务我们现场的住院病人。对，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针对就是其他医院可能在没有办法推动的状态
有可能是因为以刚刚提到我们医院是院聘的，那基本上虽然我们有收费，但是其他的相关的人力的成本是医院还是要有部分的一些的负担，所以在其他医院比较没有办法就是落实到这个部分。我们都是标榜了自己聘请，然后再进来之后又再做第二次的一个受训的部分，那相对下来其实就可以可想而知，我为了达到好的品质，我的成本一定会比较高，所以平均下来我目前大概有总动全院里面有40几位的一个造福员的部分，一年大概至少要花掉1200万的一个人事成本的一个费用。再来的话，这一群组的人，因为现在长照的政策在推行，这群组的人其实你不好招聘，所以其实他最大的困境应该是说，对医院来讲，它是一个人力成本。不过我们非常感谢，就是我们的行天宫的黄会长，他其实他觉得要让就是当地的社区民众他们得到一个好的照护品质，所以他十分推崇这样的一个政策。他甚至就是期许我们，就是每个病房里面都要开这样的全责病室的病房，提供给就是住院民众他有需求可以去做使用这样子。那在人员招募上来讲的话，其实我们也用了很多方式去做一个招募，包括我们去跟新北市的一个职训局做核训做培训的一个动作，希望能多招聘一点精英优秀的人才，甚至你对就是有这样的理念的民众可以来就是来尝试一下，甚至来这里就业继续服务就是更多的一个民众，因为人都会老啦，应该是说那未来人其实也会有，我们老了我们也会有这样的一个需求，那不趁现在就是政府重视这样的一个理念，我们不积极的去推动，我们要等到什么时候？住院友善照护模式其实是符合现今社会需求的，当照顾品质提升，对被照顾者是好的，减轻照顾负担，这对家属也好，有照护员来分摊照护工作，则是对护理人员更好，减少院内的感染，则是对医院好，促进人力能够更有效率的运用，则是对长照制度好。如果能够由中央主动积极来推动，让更多的医院能够加入住院友善病室的行列，相信对于台湾整体的医疗照护环境能够获得非常大的提升与进步，也期许政府能够创造一个三赢的照顾服务体系。